心事很多，没有人诉说，熄灭烟楼，他好像哭了。请你别在夜里难过。妈妈说过要光明磊落，种花的人明天会好的。失语者也可以快乐。他们叫我扔泥巴，我拿泥巴种棵花。他们叫我扔石头，我拿石头砌小楼。我不闪躲，我眼里只有花朵。他们朝我扔泥巴，我拿泥巴种荷花。他们朝我扔石头，我拿石头砌小楼。